北京时间11月11日，国际乒联 WTT 常规挑战赛新梅斯托站比赛正在进行。本站公开赛，国乒依旧是7人参赛。资格赛中，男单选手刘丁硕总比分1-3不敌队友周启豪，无缘晋级。其他单打选手周启豪、刘伟山均成功晋级正赛。林高远、梁靖昆、王楚钦、王艺迪等4人都是种子选手，直接晋级正赛。今天率先开始的是男双正赛首轮较量，国乒二大世界冠军王楚钦、梁靖昆迎战跨国组合普唐蒂卡格拉斯门科。值得一提的是，哈萨克斯坦选手格拉斯门科在上一站公开赛中爆冷战胜国乒名将刘丁硕，成功晋级男单正赛，最终在决赛中不敌梁靖昆，收获男单亚军。国乒选手王楚钦、梁靖昆都是世乒赛选手，两人进入状态很快，比赛一开始以11-7、11-7连胜两局，大比分2-0领先。第三局，跨国组合普唐蒂卡格拉斯门科加强搏杀，单板质量明显提高，跨国组合以11-7扳回一局，大比分1-2落后。关键的第四局，梁靖昆、王楚钦以11-2锁定胜局，总比分3-1锁定胜局，成功晋级男双正赛次轮。日本男双方面，两队组合参赛，分别是木造永人田中佑太、古原佑真小种大登。其中木造永人田中佑太在资格赛中总比分0-3完败国乒组合林高远、周启豪，无缘晋级。另一对组合古原佑真小种大登则是成功晋级男双正赛，两人正赛首轮迎战男双头号种子印度组合加纳纳塞卡然阿昌塔。比赛一开始，日本男双小将古原佑真小种大登搏杀得很凶，首局以11-7先胜一局，大比分1-0领先。四局，印度男双组合加纳纳塞卡然阿昌塔依旧失误偏多。中远台相持方面，日本男双古原佑真小种大登占据绝对优势，开局5-1遥遥领先。中局阶段，日本男双古原佑真小种大登凭借前三板优势逐渐拉开比分优势，古原佑真小种大登以10-3拿到局点，头号种子印度组合追回一分。之后古原佑真小种大登以11-4锁定胜局，大比分2-0领先。第三局，双方比分交替上升，印度组合加纳纳塞卡然阿昌塔经验丰富，在关键分上两人出手果断，连得两分，以12-10扳回一局，大比分1-2落后。第四局，日本男双古原佑真小种大登没有再错失机会，以11-4轻松锁定胜局，总比分3-1战胜本站公开赛男双头号种子印度组合加纳纳塞卡然阿昌塔，成功晋级男双正赛次轮。接下来，日本组合古原佑真小种大登将迎战瑞典组合法尔克卡尔松，后者法尔克是世乒赛亚军选手。